老婆昨天太累没有睡好，给她准备早餐。今天我们做家常重庆小面，准备干面或者是水面，自己喜欢吃的青菜。开火，锅中多加一点水，煮的面紧味比较淡。烧开，这个时间开始调味，加入榨菜或者是芽菜15克，蒜末5克，姜末5克，葱花或者是香菜10克，生抽10克，香醋5克，芝麻油3克，花椒油5克，猪油10克，小面加入猪油使面更加顺滑更香。盐0.5克，鸡精3克，味精1克，红油辣椒油1勺，尽量多一点会更有食欲。水开后下入面条，马上加入1勺凉水，目的是使面条紧绷，煮出来的面条更具有弹性。下入蔬菜，开中火煮10秒钟，打出面汤，有条件的可以加入大骨汤。捞出蔬菜放一边，倒入煮好的面条，再撒上少许葱花，完成一碗家常重庆小面，十几分钟就做好一顿早餐，简简单单。关注小川，教你一道家庭拿手菜。